师父每日佛言佛语，人间道场。每一个佛友都要学会结善缘，度众生并非易事，但是想一想，当时自己不相信的时候，佛友也是很难度到你。但是现在学佛后的法喜，你就应该抱着这种初始心去度众生。其实师父跟你们讲，在结善缘度众生的过程中，也是对自己学佛信念的一种考验。虽有磨难，但是就是要针对这些境遇，你才能发现自己的焦躁不安、各种不良缺点、没有耐心、不够慈悲，其实就是在度众时是纠正自己不良心性最好的机会。一旦当我们改正了这些缺点，越过了层层度人障碍之后，你的修行功德会越来越坚固，菩提心会越来越纯洁，等于你在弘法的道路上走上一个新的台阶。修行功夫靠磨练，种种境界是考验，改变心性越障碍，修成菩提靠锻炼。其实度人是磨练自己坚强意志、坚定道心的最好的一种方法，会使你迅速成长。这种度到人之后的法喜，不是自修自保的人能体会到的。就犹如我们帮了一个人，让别人得救的时候，别人对你的这种感恩心，不是自扫门前雪的众生能体会到的。举个简单例子，当你是医生，从死亡线上救了一个病人，病人把你当成菩萨，感恩你的时候，对你付出和发自内心的尊敬和赞叹，不是一般俗人所能感受到的。我们学佛人不追求别人的感谢，但是天上的功德簿，因为你度人的功德，会迅速地增加功德。只要你度的人每天在精进念经，你在天上的功德簿会一直在增加你的功德。善缘恶缘都是缘，缘来缘去须随缘，人间境界须提升，静心修心学感恩。大乘菩萨道修的是以利他为利己，在度众生中自度。佛经上说，诸佛世尊皆出人间，成佛向来在人间，所以人间就是你的修心宝地，是你学佛成佛的根基地。所以我们能在人间短短的几十年中积累无上功德与智慧，其实你如果好好修，人间就是你的极乐地，人间就是你心灵的净土。师父告诉你们，只要有智慧，就算人间是五浊恶世，你照样有生存、洗净污垢的地方和修行的道场。所以在人间，不管行住坐卧，都是宝贵的学佛行门。其实，我们人只要仔细地关注，从古到今，各行各业的人都有不为人知的如菩萨一样的人间菩萨存在，他们也是为众生鞠躬尽瘁，相信他们前世都有修，也可能是观世音菩萨在人间的无量化身。我们学佛人要明白，修行不求未来，不讲过去，未来不可得，过去不可得，好好的把握着当下。师父说，千年菩提路，始于耳足下。
学会在人间做一个人间菩萨。生活就是学佛，生活就是你的修心。耳心佛心相契合，人间行道就是佛。都摄六根红尘中，转凡成圣利众生。保持自己的戒心，都摄六根，坚强自己的定慧，让自己在人间就被别人称为菩萨。因为你的行为像菩萨，你的语言像菩萨，你的思维一定是像菩萨。而且这种榜样的力量是无穷的，跟你接触过的众生也因你的学佛智慧而受益开悟，这样对你普度众生和自修境界提升、解脱烦恼，是绝妙的人间净土道场。出离凡尘靠自悟，功德宝塔累积固，修成佛性更精进，人间宝地能修行。